係咪796P 啊？係啊。
再让你坐一次。 在这给我整事儿呢！我说他那个，他整事儿呢，他说我真行，孩子太好了，他带姨到手机了。
我说是，昨天跟什么的转了几单，然后说这个钱不是，那你们偶尔一天那个吗？妈妈，那个陈三角里的那个原型是什么？哪个呀？那个。不知道，那什么标志我也不知道。红三角里原型是什么？不知道啊，哎，我第一次见到那个标哎。看会儿，我在大陆。我在大陆都没看见那个标，真的。那是什么标啊？我也是。哇，待会儿回去百度一下。真的，我也是，我也是第一次。他可能观察这些东西，你能发现？嗯，我也是第一次看。对，因为咱们那个没有见过这个标志哎。好好玩啊！咱感觉都要刮上了。这路不太好走，他说的不是，他说那只是告诉你，那个路不太好走。那个点儿说不定是那个坑吧？啊，那点儿是个坑。他这块要是如果说你要下车的话，这块有个按钮，喝会儿一会儿可以看一下 ，stop， 就是比如过马路，我想在这儿下车，这块有一个按钮，哪儿？这对，如果说你想在这站下，你就按一下。嗯，赶紧坐到终点，嗯，再回去，让你见识见识啊！这就是长见识。哦，这谁手机啊？我啊，你。你说这书本上是干学学不会的呀，这种你得亲自来，是不是？真是，读万人卷书，行万里路的，是不是？我们准备一个半月左右走一趟。嗯，给他刷了吗？刷了。是那个一个微信一个那啥？一个微信一个支付宝，跟那个人学会的。我感觉要不能打地铁。对，支付宝那到微信咋整啊？小程序里的，小程序叫什么码了？叫打车码，不是打车码那仨字，就是谐音就过来就打车码。哦哦，嗯，我没有，我不微信。感觉要刮一下。结果我就会了，我也学会了。我跟你学学硕说的那个大傻瓜，说他以前就是，比如说我俩只是备考的时候也做过几次地铁。我感觉要撞上车。我都是，我都结果没撞上。嗯，地铁卡，我买了三张地铁卡，我刷一下。支付宝，在咱家那会儿你告诉过我，我才知道。妈妈，那个 C A 是什么意思？然后有一天就是他车牌，有一天我车牌。那 A 呢？还有保姆，就是我们仨一起出去的时候。在9983。那厨房呀，是个妈进去扫一下，出去扫一下就可以了。那都是这样的呀。那你看一开始啥也没见过的时候，就说和咱家那会儿有东西不一样的时候。那你就是这样，是吗？就问题是以前就是我整啥他也不瞅，就像大少爷似的，反正。对呀，这不是亲力亲为了他。对。那像，你没发现现在有他俩跟着出行的时候，你就像个傻子。对。你就不动了，要萌萌我俩出去啥的，我也不动，我也不整。就这个什么 APP 什么下载那预约啥的，都他整的。我也不整，你看这回整，咱俩就真的回去。那天。领他俩出去吃饭，我就手机落家了。他回求说求人有啥用？我也没电话，没啥的。我有啥事儿的？不是那个香港理工大学。我说也不是有啥急事儿的。然后那个他拿手机，是到终点站了吗？对。那咱们可以下去了。下去完一会儿再坐回来啊。那他这块发车呢？他在对面呢吗？车在。走。